因为年代剧《胡同》收视率不错，第一集收视峰值甚至达到了 1.61%。 该剧在央视八套首播三集，在网络平台首播六集，虽然收视飘红，但是观众的评价口碑却是两极分化。有北京的观众指出，该剧的背景不真实，不符合那个年代。比如剧情一开始出现的前门楼子，当年根本就没有那片楼，而且正阳楼和五牌楼还不见了，而且那时候北京根本没有砖地，都是土路。还有北京观众指出，该剧中的豆汁摊子不符合那时的情况，那时的豆汁都是挑担叫卖的，根本不会固定摆摊。最多的差评和好评都集中在女一号赵露思身上，说赵露思演得好的都夸赵露思有灵气，生机勃勃，演出了田枣这个虎妞的虎劲。认为赵露思演技差的，一是觉得她演技还是演古装网剧那一套，浮夸，五官乱飞，和那个年代完全不搭。再就是说赵露思的北京话说得太不地道了，还不如说普通话呢。还有就是认为赵露思在之前的采访中，当主持人问她在《胡同》中饰演的是一个什么角色时，赵露思竟说她演的是一个女孩在党成立时候的一些改变。作为《胡同》第一篇章女主角的她，居然连建党和建国的时间都傻傻分不清，像这样的演员根本就不配主演这种献礼剧。像1949和1921这样重要的历史节点和大事件，连小学生都知道的重要时间点，赵露思作为一个成年的中国演员居然会记错时间，这样的错误的确犯得太低级了，由此可见内娱某些演员的文化素质真的堪忧。抛开这些戏外的事情不谈，单说赵露思在《胡同》中的演技如何，以及该剧都有哪些优缺点。赵露思的演技有生动的一面，但演技流于表面，没有深入体会角色，难以挑起该剧第一篇章的女一号大梁，这是《胡同》的第一个缺点。赵露思的演技可以一分为二来看，好的一面是赵露思饰演的这个女主角田枣，其大大咧咧、天不怕的不怕的性格，正好符合赵露思本人的性格，也与她以往所演绎的角色性格很相似。所以在某种程度上，赵露思确实是演出了女主角田枣胆子大、心眼活、性格豪爽、讨人喜欢的特点。但是田枣作为一个生长在解放前的北京底层社会，一个父母双亡的孤儿，她的身世和命运其实是很孤苦的。虽然她性格大大咧咧，但是在这个虎妞的性格内层是存在着一层悲伤和被有钱有势者欺压的愤怒的。可是赵露思的演技仅仅流于表面，没有往更深层去挖掘田枣这个角色的内涵。赵露思呈现的田枣不是一个整天带着一帮孤儿辛苦讨生活的社会底层青年女性形象，而是一个说一不二、我行我素的丐帮帮主或侠女、小霸王的形象。演绎这种年代剧，演绎一个穷苦的女孩，不是换上一身粗布衣衫、脸上抹点冻伤的红色就可以充分体现出来的，眼神、动作、心思、神情都得到位才行。而赵露思演绎的田枣讨喜确实是很讨喜，但却像是从古装网剧中穿越来的，一点也没有那个年代的样子，感觉她还是传闻中的陈芊芊，或是国子监来了个女弟子中的模样，就只是换了身穷人的衣裳而已。不得不说赵露思的长相属于喜香，是比较讨人喜欢的那种长相，尤其是老年人估计很喜欢这种长相的姑娘，看着就喜庆开心。但是好的演员就该隐藏起自己的特点，只呈现给观众角色应该有的特质。而赵露思无论演绎哪个角色，呈现出来的性格和言行举止都差不多。举个例子，在赵露思去刺杀杀父仇人恶霸韩庆魁时，却行刺不成反被韩庆魁抓了。如果注意看赵露思的表情，就会看到虽然他嘴里说着愤怒的话语，但是眼神里却没有表现出一丝对于仇人的仇恨，没有愤恨的怒火。也就是说，他的戏只停留在动作和台词的表层，而没有深入角色内心，眼神戏不足。胡同的第二个缺点是，剧中的环境、道具以及角色的服装都太新太干净了，一看就很假，没有年代感。首先是女主角田枣，作为一个旧时代长起来的底层女孩，田枣显得太白太嫩，脸和衣服都太新太干净了。然而有时候田枣的脸又抹得黑乎乎的，
这样时而白时而黑的化妆，前后不一致，简直判若两人。不仅仅是田枣，侯明昊饰演的男主角铁蛋也存在同样的问题。作为一个整天摸爬滚打的教师，脸太白净了，衣服太干净了，发型也不符合那个年代。还有田枣带领的那帮乞丐孩子们也是衣服很干净，一点也不像是整天风吹日晒受过苦的样子。除了服装和化妆不到位，该剧中的背景环境和道具同样存在太新太整齐，完全没有年代感的问题。虽然不知道老北京的城楼具体是什么样子的，但是该剧中的城墙、店铺等等都特别新，这是一眼就能看到的事实。服化到不行，不能怪演员，只能怪导演。该剧的导演真应该好好向《山海情》学习，哪个年代哪个环境的人就要有那个年代的样子。既然要拍年代大剧，就应该扎扎实实真实还原那个年代的所有场景和服装道具等等，而不是随便找几套崭新的类似那个年代的服装，随意往演员身上一套了事。胡同的第三个缺点是故事想求全，所以面面俱到，致使剧情节奏较慢，内容太平淡。该剧想以胡同里的人物和故事串起那个大时代，这个想法是好的，但是在具体的拍摄中，故事太过于面面俱到，总想着把那个时代老北京的所有人物都写进来，三教九流都想展示，导致剧情分散，哪条线的可看性也不太强。抓特务这条线破案都太小儿科，一点紧张感和悬疑感也没有，特务们都傻得不像特务。而为了凸显田枣的主角作用，把田枣写得太厉害太牛气，给人的感觉好像整个公安局的人都比不过这个小姑娘聪明和脑子好使似的。当然该剧也有优点，最主要的优点有两条，一是该剧在一定程度上体现出了老北京的风土人情和人间烟火气，突出了底层人民团结友爱互帮互助的优良品质，比如剧中展现的北京小吃摊、馄饨、刀削面、焦圈、肥肠、豆汁儿，美食多多，半夜看的人都饿了。二是该剧中几个配角的演技出色，为该剧增添了不少亮点。在目前出场的角色中，最亮眼的角色有两个，一个是张皓月饰演的索谦，一个是迟帅饰演的壮小婷。索谦人称索爷，是一位家世败落的八旗子弟，他吃喝玩乐样样精通，就是不懂怎么挣钱养活自己。虽然穷困潦倒，但是虚架子搭的还是挺足。他虽然不务正业，游手好闲，但是自有他的优点，一是心地善良，待人热心，二是对妓女春喜一往情深，一腔热诚，并非逢场作戏。演员张皓月把这位破落八旗子弟的范儿拿捏得十足。壮小婷是一位唱青衣的角，人称壮爷、壮老板，他一举手一投足，一开枪一起饭，京剧的那个味儿、名角的那个范儿就出来了。还有扈耀之饰演的吴峰、房子斌饰演的桂叔、谢宁饰演的韩庆奎、朱瑞饰演的李红英都不错。胡同这部精卫年代剧有精卫，但不够正宗，是年代剧但年代感不浓，显得虚假，有点可看性但不多，称不上好看，更称不上优秀。当然赵露思和侯明昊主演的只是该剧的第一篇章，后面还有蔡文静和关晓彤主演的第二、第三篇章，还有吴刚、刘佳、陈瑾、钱波、吴彦姝等实力派演员和老戏骨，期待后面的篇章能精彩。